10月10日，侯勇在北京低调结婚，这也是侯勇老师第三次结婚。当时参加婚礼的大多其亲朋密友。据长春国贸了解，侯勇的第三任妻子是圈外人，婀娜多姿，肤白貌美，长相气质不输圈内女明星，比侯勇小了20岁。下面是他的一组旧照，清纯可人，颇似奶茶妹妹张德天。